朱学恒是亲蓝民嘴，不告诉你他是投机主义者。谁执政就骂谁，骂谁有声量就骂谁。我告诉你，我被他骂了两年，整整两年。真的，我离开国民党，他之前是狂骂国民党的人，我离开国民党开始骂我。他说我没有核心思想，我是见利忘义，我是没有种的将军。请问你有种？对，我没种，我没有种做这种恶心的事，你有。然后昨天在那个节目，他在自己的直播上，吴宜丁离开，因为讲到一半他讲不下去了。对，吴宜丁离开，他自己留下来说，他没有，对不起，我断片，我不知道我没有做，可是我不否认，断片了。你怎么离开这家餐厅的？你是怎么被抬出去的吗？救护车把你抬出去的吗？还是有人把你扛出去的？怎么会断片？怎么会断片？不要用失去意识来企图逃避这个罚则。你就是侵犯人家了。你就是侵犯人家，你就是强制清钟沛君，还清两次。